我们的口号是一游难解，奋勇向前，排除万难，天马行空，一游难解。捷克的歌名为何处是我家，歌词大意为何处是我家，何处是我家，溪水潺潺流过牧场，风声飒飒响起在山崖，这是人间乐园，园里开满鲜花，锦绣山河，天然图画，捷克大地我的家，在天堂般的土地里，如果你见过他们，敏捷体格内蕴的温柔灵魂，纯洁的心灵，强盛有力，终止一切反抗背叛，那就是捷克光荣的历史。每个捷克人都是家人。捷克共和国国旗呈长方形，旗面由蓝、白、红三色组成，左侧为蓝色等腰三角形，右侧是两个相等的梯形，上白下红，蓝、白、红三色是斯拉夫民族喜欢的传统颜色。捷克人的故乡是古老的波西米亚王国，这个王国的颜色为红、白两色，白色代表神圣和纯洁，象征着人民对和平与光明的追求，红色象征勇敢和不畏困难的精神，象征人民为国家的独立解放和繁荣富强而奉献的鲜血与取得的胜利，蓝色来自原来的摩拉维亚和斯洛伐克省徽章的颜色，